最近这段时间，这个因为天气的原因啊，雨水比较少。看一下这个日坛那个退水比较严重，周边你有淹殖户，要从这个日坛里面取水。这个淹殖户要挖断，从那边引水过来，没有和潭主商量，擅自的把坝岗挖断了。因此产生了纠纷。这个派出所不是农村派出所，我们这个地区啊，应该是一个典型的这个江南水县。水内呢，应该是这个鱼塘比较多，纵混交错的。我正好也是农村人，然后从小也对这个划船这个还是比较了解的。我自己这划的船，划了大概10几分钟。看视频上澎湃。